怎么了，爷爷？哦，我等你们好几天喽。你种了有多少，爷爷？七八千斤。七八千斤，嗯，一点都没卖吗？没卖的哟。哎，今天确实收的有些太多了。嗯。地下多凉啊！你站起来吧，爷爷，行吗？不能。天快黑了，爷爷。爷爷要黑了。还下着雨，要不你早点回家行吗，爷爷？哎，要回去了。你们让来帮我收了就是了嘛。哦。你园子离这远不远啊，大爷？在这边，就在这儿，爷爷。哎，就在这吗？你能带我去看看吗？去看看嘛。慢点，爷爷。没事没事，爷爷，都是农村的。就是没买，就是那个老板没买个喇叭钉啊，我退个叫。像这种情况，爷爷，钉您可以不退的。不退要哪个玩？你家人呢，爷爷？儿子死了嘛？几个儿子？两个。两个儿子。两个儿子都死了嘛？难过。留下两个孙子给你了。哦。两个儿子一起出店的吗？哦，一起在产时候嘛。不想说都没问题，就说帮个忙。行，爷爷。好，感谢你们嘛。那么我们没得能力的了嘛，我们已经老了，没得发财，怎么来干？就靠这一个骨子了。我们就这家人就靠这一个骨子来生活，就说多少而已，那就是看你们的家给你我了。价格呢？按照你说的，我们一斤加五毛。嗯，什么爷爷？在卖钱，爷爷不留着卖钱，我就尝一个，我拿一个尝尝就行了。吃个，哦，谢谢爷爷。甜不甜？嗯，特别棒，甜。